欢迎来到新闻频道。当您订阅频道时，演员们会很高兴。谭松韵、刘学义把观众虐哭了。兰香如故这血色共生 CP 才是古偶正确打开方式，你们敢信吗？一个原本要风风光光出嫁的大学士府嫡孙女，一夜之间全家没了。未婚夫家火速退婚，另娶他人，他自己呢？的顶替一个刚病死的丫鬟名字，灰头土脸的钻进前未婚夫家里当最低等的奴婢。这开局是不是比坐过山车还刺激？这就是兰香如故给女主角沈佳兰安排的命运。2026年4月21号在腾讯视频一播，好家伙，直接把一堆人的追剧闹钟给炸响了。我跟你们说，谭松韵这次简直是把一个人掰成了两半来演。前几集那个沈佳兰，眼神清澈的跟山泉水似的，一看就是蜜罐里泡大的，知书达理，不谙世事。然后镜头一转，家族覆灭，她成了许兰香，那个眼神瞬间就变了，里面藏着警惕、韧劲，还有一股子不服输的狠劲儿。特别是有一场语戏，她跪在那儿，冻得浑身发抖，但牙关咬得死死的，那种破碎感和坚韧感交织在一起。网上都说直接把娃娃脸演不了大女主的质疑给看没了。后期她换上诰命夫人的衣服，那个气场跟前期完全就是两个人。男主这边，刘学义的古装扮相还需要我夸吗？根本不需要，对吧？但这次他演的林锦旗可不只是帅那么简单，这个角色太复杂了。他是林家长孙，身上扛着整个家族。沈家出事的时候，他选了最理性也最薄情的路，退婚。表面上冷酷无情，其实心里全是时代的无奈和个人的愧疚。刘学义就把这种外冷内热的矛盾感拿捏得死死的。朝堂上他是杀伐果断的将军，可一面对那个似曾相识的丫鬟许兰香，眼神里的探究、挣扎、悔恨，还有慢慢滋长出来的深情，看得人心里直揪得慌。开播前他一套明代武将造型的路透还被人说过古装丑男，现在剧一播，估计好多人都收回这话。但你们以为这剧就靠男女主的脸和演技撑场子？那可就大错特错了。这剧的制作班底，那才是真正的王炸组合。编剧是谁？桐华，写《步步惊心》的那个桐华，再加上一个萧楼，这剧本的扎实度和情感张力，光听名字就稳了一半。导演黄颖香之前一部御赐小仵作，用细腻的镜头和严谨的逻辑圈了多少粉？这次来长镜兰香如故，权谋布局和情感刻画能差到哪儿去？这剧可是入选了2024年度广东省文艺精品扶持专项资金的，官方都盖章的精品。说到制作，那就更有的聊了。他们搞了一套什么古朴还原纹样的服化道体系，简单说，就是衣服上的花纹都不是瞎画的，是照着古代真正的图谱还原的。而且最绝的是，衣服的颜色会跟着角色成长一起变化。沈佳兰前期当丫鬟穿的灰扑扑的，后期掌权了，服饰色彩就明显明亮华丽起来。用衣服讲人物故事，这心思够细的吧？还有镜头语言，官方说法是结合了6080新视觉电影理论，咱也不懂具体是啥理论，但看剧的时候能感觉到镜头特别有电影感，有时候是深宅大院的压抑视角，有时候又切换到市井街头的烟火气，两种视角来回切换，把那种封建社会的生存图景拍得特别有味道。这剧的故事底子也厚得吓人，它改编自何燕山的小说《兰香园》。这本小说在古言圈里那可是块金字招牌，豆瓣评分高达8.2分，书粉一大堆。剧情主线特别清晰，就是贵女沈佳兰灭门后化身丫鬟许兰香，潜入前未婚夫林锦旗的府邸，目的明确，为家族翻案复仇。
但他高明就高明在没给女主开那种离谱的金手指。他的逆袭靠的是实打实的智慧，看过账本就能记住漏洞，靠一手精湛的制香手艺打入上层圈子搜集情报，甚至暗地里组建女子商帮，一步步捏住林家的经济命脉，每一步都走得惊心动魄，破局全靠智商和情商在线。数据这东西最实在，不会骗人。开播前，光是腾讯视频一个平台的预约量就突破了300万人。2026年4月21号一开播，站内热度瞬间就冲破了25000。云和数据最高市占率到了 4.2%， 猫眼的全网有效播放量有 1.70亿。这些数字可能听起来枯燥，但换算成人话就是真的有很多人在看，而且讨论度巨高，相关话题动不动就上热搜，被不少剧评人直接称作是宅斗剧的新标杆。配角阵容也一点不拉胯，李梦演的赵星堂是林锦棋后来娶的原配夫人，美艳动人但心机深沉，是个典型的笑面虎，成了沈佳兰复仇路上的一大绊脚石。还有郭柯宇、郑和惠子、牛俊峰、苏可这些名字，个个都是能独当一面的实力派。这么一群演技派扎堆，群像细想不好看都难。这剧是2025年5月7号在横店开的机，拍了挺长时间，看得出来是精雕细琢出来的。现在大家追剧最爱看的就是那种势均力敌的爱情，《兰香如故》里的沈佳兰和林锦棋就是这种双强设定。两个人从一开始就有婚约，但家族变故让关系断裂，一个成了主子，一个成了奴婢，中间隔着血海深仇和阶级鸿沟。他们的每一次对视，每一句对话，都像是在下棋，暗藏机锋。那种我知道你是谁，你却不知我已知的戏剧张力，还有后期林锦棋发现真相后，在家族责任和个人情感间的痛苦摇摆，被观众起了个外号叫血色共生 CP。 这感情线拉扯感十足，看得人又虐又上头。不过话说回来，这剧也不是一点争议都没有，最大的争议点可能就是改编。原著小说《兰香园》本身就有很高的人气，但剧版据说改动非常大，不仅角色名字全改了，故事也重新编写过，甚至在宣传的时候，一开始都没标注原著作者，这事儿还惹得原著作者何燕山挺不满的。理解影视化需要改动，但改到什么程度才算既尊重原著又能吸引新观众？这个度一直挺难把握的。对于书粉来说，看到自己心爱的小说被魔改，心里肯定不是滋味。还有一点，这剧虽然打着双强、权谋宅斗的旗号，但本质上是不是还是另一种形式的大女主爽剧呢？女主沈佳兰虽然没开金手指，但她过目不忘、精通制香管账这些技能点，是不是也算一种隐性金手指？她从一个3等丫鬟最终成为林家当家人，这个过程固然有智慧的因素，但其中遇到的贵人相助和机缘巧合，是不是也多少带点主角光环？这种逆袭的叙事，和早些年那些所有男人都爱我的玛丽苏剧内核上的区别到底有多大？